桃的电是跳电的问题，不是缺电的问题。又一个胡烂官出现。当松鼠再次入侵电网，又一次的造成停电，影响了布利桃园医院内部的这些仪器跟医护人员工作的品质，那恐怕会间接影响所有病患的生命安全。这个问题比过去发生的诸多跳电加起来都还要更加严重，请问经济部到底还要等多久？等他家停电就会出来执行谴责台电了。我个人没有什么标准稳定，我们就是执行单位，立法院只要通过什么我们就去执行什么。那要这种经济部长何用？原来经济部是没什么看法的执行单位啊。那请问台湾的专业经济政策是谁定的？没看法就下台吧。会缺电，会跳电，怎么办？每一年的跳电的次数现在并没有比较多，现在只是因为媒体报道，反而好像他每天看到都有个跳电。但是如果以过去的资料来讲，我们大概啊已经降了差不多七成的这个跳电。不报就没事，是这样处理的吗？所以是每天都有，要媒体自律吗？蛮傻眼的，因为是跳电还是一直在发生。像市区啊，虽然是比较少，但是如果是像林园、小港，其实有时候还是会发生跳电。我觉得每个地方都缺电，国外都缺电了，台湾怎么可能不缺电？原来跳电是正常的。经济部呢，总共咱啊，大院呢，总共通过这个大院通过，我要修法，你有要消停？我讲你袂使拢靠阮啊！你摕阮的拳头帽去争石狮，对无？我是无差呢。委员，我甲你报告。我敢甲你消停呢，但是你敢让我停无？谢谢啊，我相信应该会让予你停啦。你敢让我停就对啦。当然是，我所以你话安尼讲就给顺嘛，对不对？国家为百姓来做大事。是啊，我当然是哦。所以这混联报介绍了台湾人爱死嘛。我拍电话被火灯上，不是吧？你背后有执政党约，有影没影？你经济部长可不要食言哦，这逻辑当经济部长真的浪费了吧？嘴上说是被逼的，心里其实很爽吧？有人帮解套还不用背锅。我是不太相信啊，用电量就是一直在攀升啊，他们没有相应的措施的话，就不可能说有电就有电啊。像核电也废了嘛，你没有找到替代能源，那你也是没有办法额外有什么多的电力可以出来给人民众使用啊。一颗老西瓜已经烂掉了，还在尸位素餐。民进党的神主牌他不肯拆啦，李义雄嘛，绝食抗议嘛，核四不准盖嘛，马英九就软下去了嘛。你不盖那个核四的话，你也要盖小型发电厂啊，他也不接受，就要搞绿人，绿人扯了一大堆逼啊，旁边都是老百姓。还有一些那个真心要搞企业的企业家，台积电要再次建厂的，它用电量更恐怖了。你还是死守你那个绿能发电吗？绿能发电你好好搞也可以，你又牵扯一大堆弊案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两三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